句吗？时效权，愿取不义其愿存上帝的生命，从今以后，无论安乐、困苦、丰富贫穷、健康衰弱，我都敬爱他，保护你，直到终生。我为此真心立约。创造几朵幸福的花，最后我们一起飞升，最后会让谁都向往，向往身边也会出现一个完美的他。各位，结婚的戒指是他的戒，手牵手，让我们一起嘻嘻哈哈。你和我手牵手。